AB 等于10。好，写完之后，他告诉你说角 B 比上角 A 比上角 B 比上角 C 等于3比4比5。好，这是一个重要讯息。所以我看到这句话，我可以做假设。假设什么东西？假设什么东西？假设角度嘛，哈。好，我把角度假设出来。假设这个角 A 等于3倍的 t， 假设角 B 等于4倍的 t。 假设角 C 等于5倍的 t， 看得懂我假设方式吗？3比4比5嘛，那我全部乘上一个倍数给它，共同的就好，这样呀。好，接下来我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三角形的内角和叫几度？180度嘛，所以我知道说3t 加上了4t 加上了5t 会等于了180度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把它算一算，所以12倍的 t 会等于180，题目好像都这样出 ，t 就等于15度，看到15然后有点恐惧了，因为15度就出一些奇怪的三角形，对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角 A 就等于45度，对吧？角 B 就等于60度，角 C 哇，恐怖的75度出现了，希望不用到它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是15度，角 B 等于60度。 角 C 等于75度啊，还是用到了，真不巧。题目要求哪一个？题目是不是要求 AC？AC 那里？好，所以来看一下昨天所讲的东西，有边有角，要求三角形的边或是角度的时候，有边有角就用正弦嘛。好，所以没错，他要求这个边长，有没有边有角呢？其中只要有一对出现就好，配对成功，所以要求它嘛，所以不用正弦定理就来了。 这第一个部分正弦定理叫做 sin 的75度比上了10会等于 AC 底下叫做 sin 的60度，到这边吗？好，接下来我慢慢写了哈，10 sin 75度的话就是4，这边是根号6加根号2嘛，对过去的，根号6加上根号2底下是4。 这边叫做 AC， 这边叫做3，是根号3。该约的就把它约吧。到这有问题吗？拿到这边，接下来就是计算的部分喽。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变成了10。 根号3会等于很不想面对的这一堆东西，叫做根号6加根号2除以2。好，我停一下，30秒给你计算一下这个部分吧。计算一下这个部分吧。我们班隔壁班。 隔壁班，今天他们班模拟考嘛，然后昨天数学考完了，就会回去开始问了一下，说考怎么样啊？然后就问几个厉害的，比如说你们班就问，刚刚跟你考几分啊？何俊你考几分啊？嘉华你考几分啊？上一期考几分？那几个大家问一问，那问完之后我就先问那G 301吧，问完之后，没有，老师错2题，错2题就92分。 然后他问完之后，他说：“老师，可是哦，很有点不好意思的告诉我，老师我错2题都粗心大意。那如果不要粗心大意就对了。一题粗心大意是算出来答案是 C， 其他旁边的就答案选错。这你会犯的错，大家都会犯的错，非常撞墙的错误。另外一个是考 tangent 算完之后，但是他那个东西合角关系 tangent 的合角关系算完之后，他写分数。” 算完之后应该变导数，他忘记了，这2题，92，就它。然后计算1好像我5个错误题是5题以内的，错误题以内就80分以上。然后就那我们班应该也有吧？要回去问那几个人，我们班的前面那几颗头，老师爆了，老师又爆了，爆升4期，问一个那个平常考8、90分的，问他68啊还啊。 就不想再问第一个、第二个，再问一下，你啊，还好啊，听到还好就不好了，然后我们班跟隔壁班，就没有90分的，对，然后就有点惨烈。然后考试的时候，像这种东西计算的部分，
你这样算的时候算得很顺，然后算到像这种东西的时候啊，完蛋了，有时候在计算的时候反而会错误哦。那像这301班有一个也是前面几名的，他就在主排名大概第1名或第2名，因为第1名、第2名都在一班。然后他有错了一个东西是这个，拿这个来写就好啊。假设是这样，假设是这个样子。 类似这样，假设这样，要求 AC 是多少？要求 AC 是多少？就他算完之后，他这边答案竟然是长成类似这个样子。我这东西是错的啦哈，这是错的啦。我只是做了一个东西，说他计算的时候变这样。他很记得过去之后有理化要变成加的，但是他忘记了，那犯了这种错误。所以在计算的时候就要小心一点了哈，要小心一点。 来这个部分听听看吧，自己这东西该拿到分数的地方拿到，感觉有点复杂哈，有点复杂。来，这位什么？觉得算得慢就慢慢算嘛，一个一个算，不要一次算太多就好。2丢过来，20根号3，这样可以啊。然后那个东西要丢下来，一次一次慢慢写，你就不会觉得那么恐惧了。等于 AC， 可是还是很恐惧，因为它依旧长得很丑。 底下有理化撸上去就变成这样，20根号3撸上去，记得变成根号6减根号5，就不慢慢写了哈。底下部分变成6减掉2，所以在计算的时候必须有办法像这样比较快的计算方式哈。OK， 写完之后约分4、5，看进去。 所以这个 AC 应该是多少呢？5乘上了3根号2，减掉根号6，好像差不多了。所以就15根号2减掉5根号6。这两个答案你要写哪一个都可以的。这两个答案你要写哪一个都可以。要不要写下来吧？这样。 这计算过程就比较麻烦一点了哈，所以我才说它的75度其实就要提高警觉了，因为可能计算不会太容易，你只要提高警觉，你会发现点线面很喜欢出75度的啊。有没有环节看不懂？我这中间跳了几个步骤了哈，这个地方有理化的地方我算的比较快，移项的部分我没有多做解释，我就慢慢写给你看，这样可以。所以有理化我做的比较快一点。 但我希望你的速度跟我一样啊！我希望你的速度跟我一样。白色部分就是我在做预算的时候，底下加，上面就减，那把它平方嘛。看看，最近好像你们上到这个部分有点呆滞的感觉。 来，好了吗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2小题，他说它的外接圆半径是多少？然后外接圆半径，该算的东西都算了。那第2小题要算的时候就自己小心一点。这地方出现了一个很丑的结果，所以当然就尽量不要用这一边哦，对吧？聪明的就尽量不要用那一边的，好不好？来。 那外接的半径怎么写？sin a 分之 a 会等于2啊，所以就等于 sin 的75度10会等于2r 嘛。那外接圆半径就算出来了哈。来，所以这个地方带进去应该比刚刚好算一些了，虽然还是有出现了75度的东西，但是应该好算一点的，等于2r。看到吗？ 消掉5，这个4翻上去变成了20，所以它会变成了20，底下变成根号6加根号2。来，接下来我们再做一次，感觉很迅速的有理化了，感觉很迅速有理化了哈，感觉很迅速有理化怎么写？20，旁边要写多少？根号6减根号2，分母要写多少？6减2啊。哦，这边就快速一点的有理化方式哈。 约掉，好，答案这样写就好，5分。